世界万航台拢伫台湾新简介，欢迎收看今仔日节目，我是赵无明阿土啊，观众朋友，咱昨讲乌克兰战争，较无几点钟，欧盟通过要互乌克兰候选国地位。今仔日美国扩大制裁，拜登总统宣布对罗西亚无人机关领空。美国消停民主国家唔拿独独乌克兰。蔡英文总统今仔日甲美国总统拜登国安特使团会面，过来特使团真卡离开。美国前国务卿蓬佩奥后卡就要来，咱看到即马台美关系有密切，台湾战略地位受到美国跨党派重视。罗西亚侵略乌克兰，扰乱世界局势，台湾安怎划定面对世局？咱做伙来讨论。小介现场来宾邀请中央研究院欧美所林正义研究员，大家平安。邀请资深外交官卢庆良大使。主持人好，各位亲爱的观众，大家好。邀请全球防卫杂志陈国民采访主任。主持人好，大家好。观众朋友，咱知影乌克兰甲罗西亚头摆的和谈无成吼，即摆几乎北平拢是罗西亚的军队，军车有64公里遮尔长。罗西亚用国际禁止的真空炸弹来攻击乌克兰去。国际法庭来投，即马几乎久食袂落来。罗西亚国内嘛有反战的诉求。3月初2要安排第2遍的和谈。乌克兰总统昨午欧洲议会来演讲，伊讲乌克兰的人民是为着生存在战，随望自由广场受到攻击。不过国内每一个广场拢会使叫做自由广场。伊安尼讲，连通译拢后甜哦。欧洲议会的议员全体起立替伊拍扑啊！即摆欧盟要互乌克兰候选国的地位。拜登总统发表国情咨文，伊讲美国未伫乌克兰甲罗西亚来冲突，总是已经乌演乌克兰10亿美金，即马要对罗西亚的无人机进美国的领空，伊讲普丁伊的精势看唔到去，美国已经准备好啊，准备啥？咱看到蔡英文总统今仔日甲特使团来见面，美国前参谋联席会议的主席莫伦伊讲，美国会坚定来维持甲台湾的约束。嘛，个3月初3，蔡英文总统要甲蓬佩奥美国的前国务卿来见面，即马国际局势真紧张吼。咱台湾的兵力敢有够野？有声音讲应该爱恢复。定兵，这的代志，咱今仔日拢要来讨论。大先来看基辅4维最新的状况。咱看到2月25号，伫奥比良这区发生爆炸，乌克兰甲罗西亚的军队伫胜利大道冲突。26号，军用机场受到罗西亚的攻击。基辅北平特洛伊希腊电厂，乌克兰甲罗西亚的军队嘛伫遮冲突。到昨暗，基辅电视塔受到轰炸，致死5个平民来死亡。即马罗西亚的军队驻集伫列北河的北平，拢总有64公里遮尔长哦。看这个办势是要进行大规模的卫星战。咱大先来请教陈主任，这个战争会发生大规模的冲突，还是即马会搁调伫遐？咱先来讲吼，罗西亚吼要拍什么战争吼，其实咱会使。按这本册吼看出来，我即马吼大家看吼，这向个遮，向个遮，这边吼，这边，这个所在吼是讲古早的时阵吼，1943年甲1944年吼，迄个俄罗斯吼，咁要拍德国吼，就是安尼拍转来，安那拍转来就无共款吼，按这个吼，按伊个当兵吼，伊拍到乌克兰、乌克兰吼，伊拍到德国、波兰吼，这是吼。罗西亚吼，即届吼想要 copy 讲，哪有可能吼？甲1943年吼、1944年吼，会使咧拍转去哦，敢若会使吼？这个叫吼，咱讲个叫闪电战吼。伊本来想的吼，普丁想的是安尼吼，敢毋是？即摆变做安怎是安尼？来，咱要看这，咱先看，这是古早吼，你出世界大战吼。咱即摆局势呢，发展到安怎咯？咱先来看即张，吼，咱来看即张，即张是美国人做的推演吼。咱先来看英国的吼，英国的这个足有趣味哦。英国这个叫所谓的叫 RUSI 吼，这是英国的吼战争学院做的研究吼。英国人咱看吼，英国人最爱研究的吼，啥物拢甲你研究吼。这是差不多2个月前吼，因的推想吼。你看吼，咱来讲吼，乌克兰为什么这么麻烦哦？
因为乌克兰吼中有一条河，这条河叫做第聂伯河，吼啊第聂伯河哦，伊讲歹听，咱国土有一个大河，吼，这是大河，啊大河基本来讲吼，分做乌东甲乌西，吼，乌东甲乌西讲你个国土就较大，啊你分乌东甲乌西，啊你军队的人数本来就有限，啊你要分乌东啊乌西，啊即马咱讲的卢甘斯克也是顿涅斯克，迄是乌东的乌东，吼，所以讲较歹听。顿涅斯克甲卢甘斯克迄足歹防守的吼，那古早吼，罗西亚是安怎想的？讲北边伊个白俄罗斯合并吼，个割灭入来吼，这是一路。啊，第二路吼，有几个吼基地出发吼，咱北边吼一个叫白杨斯克，啊边仔就有一个叫库斯科，啊再有一个叫佛罗尼斯，啊下骹即个靠近迄亚速海钓，迄就叫罗斯托夫吼，伊讲。按即几个吼城市吼作为后勤的基地吼出来，所以英国人会推讲啊，伊主要这一个箭头拢是一个军队的纵队哦。啊，佫有一路吼，安尼克里米亚半岛起来吼，咱即摆看吼，今仔日政报吼讲啊，卡尔松吼刚刚去互夹起来吼，这是吼英国人的推想。那即摆吼，咱来看即张吼，即张佫较趣味吼，即张是讲吼，美国的战争实验吼，伊改吼，伊作为推想，伊的时间点吼拢甲伊压好啊，伊讲。2月27，吼，27，吼，3点的时阵是安尼。啊，即马咱3月2號吼，所以其實即马局勢佫較歹是安怎講？咱看這北邊的所在吼，北邊的所在就是基輔吼是安怎吼，較受到容易攻擊嘛，因為吼傷靠近北邊，吼，傷靠近北邊。啊，北邊吼其實講歹聽吼，雖然講吼即有200萬的200幾萬的人口吼，你要甲加落來吼，其實有小可困難吼。咱即擺看講啊。普丁吼可能爱挡袂牢吼，所以古早吼一两工讲啊，我要甲你核子武器的改变的顶级清关吼，这是一步。第二步讲啊，我要用迄所谓炸弹之父吼，甲你坑吼。咱搁第三个看，那有人爱看迄极速炸弹，那极速炸弹你坑的吼，民宅啊，徛街要创啊，其实迄对吼。军事来讲，迄是无意义的吼。咱讲极速炸弹还是讲火箭弹吼，火箭弹是讲爱拍一个面的目标吼。咱火箭弹的极速弹拍出去一个面，吼一个面，佮要抬向的抬吼，比如步兵还是讲迄个战甲车的纵队吼，这个是叫极速炸弹的威力就是安尼。啊，你讲较歹听，啊你摕迄炸弹之父、炸弹之母，还是讲迄极速炸弹，你去坑迄民宅徛街要创啥？迄就是要甲人民恐吓，吼恐吓就讲，咱会使看讲，前几工吼，罗西亚讲啊，我开始了咯，互你基辅的民众哈慢慢斗，而且这嘛是一个恐吓讲啊，你居民吼拢紧走吼，要走就走，啊我就会使免甲你攻击嘛，这是拢心理作战啦，啊心理作战咯，讲歹听好加在，乌克兰吼，伊嘛是讲啊要控制到底吼，所以咱会使看吼，即马网这网络看，咱有看有当时乌克兰的民众，那牵迄手大甲牵落吼，也是讲咧，罗西亚的战车无油啊，农民也去拖转来吼，这讲歹听是足趣味，啊，毋过敢会使讲是恐吓无啥物效果，恐吓无啥物效果，啊，是讲这是咱是看一点啦，啊，毋过咱会使看这最近的发展讲啊，一个哪有人吼，一个装甲纵队绵延60几公里，啊，这毋是要去互拍嘛？其实咱转过来想讲，这代表讲吼。乌克兰可能无法度吼掌握伊的空中吼，所以伊毋敢去拍吼。这毋是讲吼，罗西亚讲较箭头啊，开个车阵较长啊，要去互拍嘛？毋是哦，这咱倒转来想讲，这是毋讲吼，乌克兰无迄个空军啊，还是讲无法度去拍？对，这嘛是一个恐吓的手段，因为军事来讲吼，无人喺拖较长的，你拖长，你讲我歹听，即摆卫星那么遐尔发展，你看会到就拍会到啊，吼你讲我歹听，乌克兰人拍袂到，美国的甲这资料吼情报拢送互乌克兰，互你乌克兰的正规军去拍吼，所以咱讲我歹听，即马是讲咱讲乌克兰里面吼最勇敢的吼会挡会掉，啊毋过吼咱嘛爱提防吼，咱看这个局势，讲我歹听，这个局势其实无改好，对倒一边较有利？即马时间。久长来讲吼，其实对罗西亚较有利哦。咱有人讲啊，这罗西亚可能会去互迄军费拖垮啊。咱来想吼，普丁是一个极权国家的领袖啊，伊做啥物代志无法度预测的呢？伊要讲拍就拍啊。虽然讲啊，即摆有足侪人伫反对，伊过来来关啊，所以咱来提防啦，提防说即个政权吼，伊讲歹听，
伊的决策吼，无通甲你有想，我解无得甲你有想，无得有想的话，可能伊要下一步吼，可能会升官，还是讲用较重的武器，大家唔知影，这是咱所惊吓的所在。好，多谢陈主任。咱想到乌克兰，连咪都会想到台湾，因为咱甲乌克兰共款，边仔拢有一个歹厝边吼。加在咱蔡英文总统今仔日甲特使团见面，这个报道，咱同齐来看。历史经验告诉我们，对侵略行为冷眼姑息，就是为自己制造更多的威胁。这是全球民主国家团结的时刻，台湾也不能够缺席。强调台湾未无参加，总统蔡英文伫初二早起接见拜登政府的特使团，大声感谢伫乌克兰局势紧张的时阵，美国派团来咱台湾，展现出对台美关系的注重，嘛凸显出台湾伫国际区域安全顶悬的角色。国际民主社群就要更加来团结。面对台海和区域安全威胁，我们期待跟美国、区域各方能有更多紧密的合作。共同压制各种形态可能冲击安全的单边行为，以维持区域的和平稳定。总统蔡英文表示讲，目前中国对台海也有这个区域的军事威胁耍咧称权，也有放假消息来咧攻击。台湾有坚定自我防卫的决心，当然嘛唔茫讲和美国耍咧合作。最近外界咧讲，美国会来放弃台湾。美国前参谋总长联席会主席莫伦嘛特别保证讲，美国绝对会来坚定因的应准。That is why the United States will continue to oppose any unilateral changes to the status quo, and will continue to support a peaceful resolution of cross-strait issues. I do hope by being here with you, we can reassure you and your people, as well as our allies and partners in the region, that the United States stands firm behind its commitments. 莫伦认为讲，访问台湾的时间点是世界上历史上上界关键命格的时阵，即马比较早的任何时刻，拢更加需要来捍卫民主，嘛传达讲美国下党派来坚定挺台湾的立场，强调讲会维护台海和平的稳定，唔那讲是有符合美国的利益，嘛符合全球的利益。记者综合报道。观众朋友，乌克兰受到攻击以来吼，咱一直听到一个疑美论啊。这个疑美论在讲啥呢？头一项就是讲，明仔载台湾会变做今仔日的乌克兰，总是咱看到乌克兰受到侵略以后，拜登总统派特使团来台湾访问，咱看到2月22号，美国的驱逐舰经过台湾海峡吼，这是实际上支持台湾的行动。第二个就是讲，明仔载的台湾可能会变做阿富汗。美国国安顾问苏利文讲，台湾甲以色列的重要性是同款哦。美国对盟友的承诺是神圣不可侵犯。第三项是怀疑讲，美国敢会真正来帮助台湾？若是中国来拍台湾吼，美国总统拜登讲，美国会信守承诺，若是北约受到侵略。美国会反应，对日本、对南韩、对台湾拢同款哦。第四个是咱昨听到前总统马英九讲，中国若来拍台湾，美国会卖武器，会提供情报，总是未出兵。美国中国政策顾问伊无春讲，这是无是非啦，立场嘛无坚定，袂使去信到中国。因为甲因签和平协议是完全无路用，咱来请教林老师，这个疑美论这个讲法敢有道理？咱会当看起头前有讲到2月26啊，吼，是美国的军舰经过台湾的海峡，是，这是普通时哦，每一档差不多10只美国的军舰会经过这台湾海峡，平常时都会安尼做，啊，伊危机还是。有较紧张的时阵，你讲美军完全都无来到台湾这附近，这是完全袂当来相信。是，所以未出兵来保护台湾，我感觉这是相过简单一个结论，而且是唔对的结论。是，美国出兵有特这种的方式，是，以台湾这附近海上还是空中有美国的军机军舰，
这个原来是一种的出兵来保护台湾。是，咱每一党都有这个汉光演习，是，这汉光演习有偌济美国的军事顾问为着夏威夷来到这个台湾，来观察，来彼此来交换意见。你讲平常时逐党都有来，伊危机的一站美国要来协助台湾，这个问题是无法度来想象。所以咱会当看见这个乌克兰甲台湾有足济无共款，但是台湾有家己本身的重要性，这个是咱爱家己爱去了解。是，最重要的这种乌克兰，咱头一看见，即马这个首都基辅的西北边甲东北边都受到这个罗西亚军队慢慢的包围，所以恁讲这个政策佮继续落去，这个乌克兰的安全有足大的危险。是，但是伊这个过程内底，差不多过去一礼拜，头一有讲到美国的总统拜登，今仔日这个国会内底讲10亿的美金嘛，是，直接对这乌克兰来援助。这欧洲联盟有5亿的欧元，是，原来是直接的援助。所以咱台湾会当利用这种危机乌克兰的危机，好好来观察，因为台湾会当为这乌克兰因的人民安那来对待，安那来对付这个罗西亚的军队，咱会当得到足多的启示。是，咱过来请教卢大师吼，伫你外交的经验来看，美国敢有渐渐在有关对台湾的支持？咱会当了解的就是办外交爱知己知彼啊。是，知己就是讲爱了解台湾自古以来，就是讲自咱行咱家己的路以来，咱会当看到咱的战略价值一直拢存在。是，当然，因为即马美国愈来愈重视甲台湾，尤其是重视台湾一个地区稳定会当扮演的角色。对无？所以你知己就是讲，我的战略地位我若存在，我国内的环境，我包括我的经济力，包括我的科技的能力，包括我民众对国家安全关切的程度，拢甲加起来。当然这一方面符合咱家己所追求的国家利益，搁较一方面，甲美国追求美国伫咧台湾的利益，因的特色，我特别讲较足清楚，符合美国甲全球的共同利益。咱甲加起来情形之下内底，咱会当看出讲台湾一定会当扮演着愈来愈重要的角色。但是这个所在，咱也有智慧。什么叫做智慧？就是咱咧处理两岸关系的时阵。甲处理咧看，咱即马讲乌克兰这个议题，咱都要回头看。我台湾当然毋是乌克兰，毋是乌克兰，咱拢会记。较早香港的这个议题真侪人讲今日香港，明仔载的台湾。然后讲今日的阿富汗，明仔载的台湾。即马有这种讲法讲出来，我会认为讲，咱来先回头看我的实力伫倒。办外交讲的就是实力嘛。我若有存在，我若有实力，老实讲，国际社会包括美国在内，包括欧盟在内，尤其是你会当看出欧盟即马对远东、对咱台湾地区的安全性关切的程度是愈来愈侪。是，所以这对咱来讲，这是一种肯定。重要就是咱家己继续过去努力。咱拄则讲到实力吼，咱请教陈主任，若讲台湾军事的实力敢有够野？咱讲有人讲今日乌克兰明仔载台湾咱加载咱台湾就是台湾海峡台湾海峡咱讲白咱都讲乌克兰甲罗西亚因有迄较量其实两军交战陆军为准陆军为准空军为辅海军基本上来讲是较无啥物作用海军做罗西亚海军来讲是按克里米亚起来这是不管是卡尔松还是马里乌波尔，迄拢是海军的代志。毋过大部分呢，不管是基辅还是讲卡尔科夫这第二大都市基本上拍的拢是陆地陆地来讲罗西亚军队不管是战车驾车还是讲直升机拢比乌克兰较济那有可能有可能咱即摆讲是安尼讲，有可能一礼拜了会反射罗西亚真正甲乌克兰食去，即摆无一定咱回过头来讲，咱台湾甲乌克兰无啥共款咱有一个台湾海峡台湾海峡你想看觅，
你想看嘛讲，卡输啦吼，卡输吼，中国也要攻过来，伊可能有法度送一个时阵送1万人起来吗？哦，卡输讲咱哪伊哪会使？啊，伊派几架船来过来吼，所以这个时阵吼，无管伊是派军舰吼，还是迄运输舰、登陆舰起来拢无要紧，伊还未起来，未起来的时阵，咱就有迄个呛死，所以呛死讲，咱就加强咱的海军甲空军就好啊吼，海军甲空军吼，但迄个台湾海峡伊西甲炮看，伊就无鱼通抢嘛，伊就无部队起来嘛。但主任，你了解台湾西边的海岸适合登陆作战的位敢真济？那要讲啊，登陆作战吼，其实吼，咱分两方面来讲吼，咱毋是讲啊，咱即马时阵东北风毋是足强的嘛，吼，其实东北风也是讲吼海影吼，其实对吼船只来讲有影响吼，有影响就讲伊可能吼行较慢，还是讲吼内底士兵吼可能迄水土不服吼，这拢有可能。啊，第二毋讲吼，咱台湾的西岸吼，拢是迄沙滩吼，啊，毋过其实吼，咱沙滩其实佫分足侪种的，咱海岸线佫足侪种的，咱不管是咱有海岸线有分足侪种，有一款吼是岩礁吼，比如说咱野柳野柳，你看那所在，你有法度起来吗？可能法度啦，毋过就歹起来吼。嘛有迄像迄个福陵迄沙滩有嘛是有吼。咱嘛有迄个咱迄嘉南平原菊花平原，或者鹿港尾拢全是。咱即摆算看觅，你甲咱有法度吼，咱甲台湾岛摊开来看，你甲算，到底有几个沙滩吼会使起来？无几个吼，其实咧外国人有研究啦，研究差不多14个到15个沙滩吼才起来吼。为什么爱讲沙滩呢？沙滩是讲吼，伊迄吼中国军舰吼靠慢慢晒起来，吼晒起来了吼，其实伊甲迄部队藏来了后，伊要去紧去攻打吼，比如台中港或是台北港，还是讲机场吼，因为方便后壁部队会使入来吼。所以咱讲较歹听吼，咱虽然讲开始咱公布以上嗰种吼，咱海军甲空军向拍派啊，咱佫有陆军啊，咱陆军的话，其实咱佫知影遮伊登陆的地点有几个所在几个沙滩咱就甲咧重兵布一下。若讲较不讲较歹听，咱陆军讲要拍派无要紧，咱就固守咱的台中港、台北港、机场这几个要点安尼就好啊。其实讲咱的人数讲较歹听，其实比无着中国。毋过咱会使加强咱的海军、空军，陆军的部分，咱就固守几个重点，安尼就好啊。因为讲摆咱西汉话有诶有防波堤，防波堤较济了，你有法度起来嘛？有可能有法度起来，毋过足了时间的吼。所以不管咱的海岸线有足长的无毋对，毋过适合登陆的所在无几处，这是咱的优点。是。观众朋友，咱会使来想看觅，咱的国军敢会戆啊，互中国的船驶来海棋吼？咱拄则讲到美国出兵的代志，咱知影美国若是要出兵，就要经过国会同意嘛。总是美国伫亚洲四围的这个军事力量来反映中共来攻击台湾，这的这个反应敢需要美国国会同意？林教授。咱看去台湾的东北边，这个 Okinawa 冲绳啦，这琉球有这个美国的海军陆战队，因差不多每一个月啊，冬季以这个台湾的东边的海上还是空中来举行这个军事的演习，物件甲日本这个澳洲。慢慢一寡欧洲的国家来加入，所以这个甲美国与这个乌克兰四周围是较无共款。虽然讲台湾毋是联合国的会员，但是美国有这个台湾关系法，这个台湾关系法，这个1979年到今年啊，拢42档。咱看见这个美国的访问团。因当差不多3月、4月，去年是4月，今年是3月来。最重要，因当有提到这个台湾关系法的重要性。所以以这个台湾这附近的军事的冲突内底，美国会当个做较直接的准备，而且这种准备是会当来讲啊，差不多逐礼拜都有在做这种的准备。所以乌克兰的情形甲台湾的情形是完全无共款。美国的国会内底
是比美国的总统更加支持台湾的安全。吼，咱看去过去虽然有这个川普总统，哦，但是川普总统有足这考虑，唔是讲做爱摕到这个台湾啦，哦，但是这个美国国会完全都是无共款，有足这甲台湾有关系的决议案，虽然讲是国会意见啦，但是咱会当知影，这个美国的总统爱对这个美国的国会。像这个拜登对国会来这个国情咨文共款，本来爱受到这个国会的意见的影响。以台湾任何危机内底，美国总统第一个时间点要通知美国国会，两个来决定要采取怎么款适当的行动来反映以台湾所发生的危机。是，这敢会真久长的时间？我咧就应该是要啊，吼，那这个是足重要。有危机、有紧张的日站，咱像咱看这乌克兰的经济共款，是每一日的经济发展都无共款，所以伊足短的时间内底必须要有这个反应。是，观众朋友，美国对台湾的军事支持吼，的报道咱同齐来看。美国总统拜登过一摆指派代表团访问台湾，这摆不止成员的背景真高，拢是社政国安官员，也是跨党派组合，时间点搁较敏感。都是乌克兰局势紧张的时阵，台湾感谢美国政府对台湾坚定支持，或者李台中认为，这代表美国重视印太地区的和平稳定。可能是有它一些功能上的考量，意思说美国还是非常重视台湾的一个安全，还有台海形势的一个和平稳定。当然也会向区域里面包括像北京或像区域里面的其他的国家显现说，我们是非常重视印太地区的这个一举一动。美国派不只是单一政党，而是共和党、民主党两边的官员都有的方式来参加台湾，其实就是给台湾打一个强心针，而且说美国对台湾的支持不是单一政党的现象，而是两党共同的现象。代表团伫台湾停留30点钟，3月7日等于美国这一天，共和党出身的美国前国务卿庞佩奥也要继续来台湾访问，因为都是拜登其中选举，外界认为代表团比庞佩奥成一步到台湾有风险外交的意思。尤其庞佩奥被看作是上支持台湾的国务卿，也是要争取指控之事共和党总统提名，显示民主党甲共和党面对年底美国其中选举，都有意思向亚太盟邦甲两岸传达正确信息。庞佩奥本身在美国又是共和党鹰派的一个重要人物，跟其他一般官员不一样，他不是一般国防官员，而是他本身也是选举出身的，是有政治上再上一层楼可能性的。所以说他来台湾呢，给台湾提供一个透过他去更加开拓跟美国鹰派，还有对台有台派的人脉圈的一个重要一个机会。总分析分析，无论是民主党甲共和党双方有竞争关系，美国支持台湾态度是同款。庞佩奥亲自到台湾了后，初三会期间，蔡总统初时采取闭门形式演讲，甲台湾正常学界交流。记者综合报道。观众朋友，咱来看台湾各界对特殊团的话草吼。民意基金会游盈良董事长讲，特殊团来访问台湾，显然是支持台湾，无显然呢是要警告中国吼。民调来看，即马来台湾是当着时，民进党发言人谢培芬讲，这个特殊团来台湾，看到台湾甲美国的关系是真密切，要共同来面对变局，以及维持区域的和平稳定。总是中国国民党的立委陈以信讲，民进党政府袂当垄断这个行程啦，为着要互蓬佩奥看到台湾民主的活力，就爱互在野党机会吼，甲特殊团来见面。民进党的立委林楚英就笑讲，恁中国国民党去年才骂讲美国的猪肉有毒吼，即摆要甲别人见面吼。不过，咱来问一个较无输赢的卢大师，这款的特殊团的行程，敢是民进党政府决定？这可能无了解外交事务啦。对方要来，也是讲咱要接待，一定是事先大家讲好的。是。这大概尤其是今仔台湾的多元的社会，台湾的民主继续在深化。而且台湾各种意见拢当表达的情形之下内底呢，应该唔是讲干那某一个政党就会当主导。是。换倒转来讲，行政部门就是讲接待外交部，当然伊应该有这种胸怀，就是讲有这种心胸就对啦。
来啊，做你来看啊！我希望你了解我台湾今仔的民众民心对我未来安全有啥物看法。我民众对甲美国合作，就是讲符合地区安全利益的时候，我会当盘演着啥物款的贡献，提供啥物款的努力。这呢，就是借这个机会来先，大家听我讲。所以呢，我会认为讲包括美国在台协会。真简单嘛，因个人伫即搭遮，一天敢毋咧看台湾有啥物遮尔啊闹热，大家有啥物议题拢咧探讨的情形之下，这个资料老实讲，特赛团绝对会知。是。所以呢，这方面咱倒毋免烦恼讲来，敢若会当看，还是讲敢若安排看某一档。我认为讲，今仔日台湾的社会内底呢，一定会当承受这种各种不同的声音而且不同的立场。所以对美国来讲，伊要了解，一定都爱去接受。是。来台湾时间才30点真久吼，那中午要改行程，敢有可能？这是安尼讲吼，实务上啦吼，你若要做，你就有可能甚至讲就你来安排这方面呢，有的节目你看会到，有的节目你看袂到。哦。这就是实务上的安排嘛。安怎安排法？歹势吼，我已经无在外交部，我唔敢讲，但是咱想咱就知。那尾一定是有。而且如果特赛团需要取到更较侪资讯的时，伊绝对有可能去摕到，所以这个唔免操烦。是，林老师，这个特殊团来台湾吼，咱看到拢是美国国安的头人吼，对咱甲美国的关系有啥物重要性？咱看去去年吼，去年是有2个前副国务卿，一个叫 Richard Armitage， 另外一个叫做 Steinberg， 吼。当然，去年有这个前参议员 Todd， 他以及拜登的好朋友来率团。今年是这个穆伦是这个军事军事的将领，以这个小布希甲这个奥巴马但是咱看去前国安会有2-3个，拢总有3个，都是前国安会的官员，有一个是前副国防部长。是。头先有讲到就是讲，这个访问团，这个特使团来，以这个美国在台协会，因为有一部分会当来参与，安那来安排这行程啦，反正讲将这立法院当做一个伊要访问的对象。是。安尼立法院内底就无共款政党的代表，是。这时间短还是长，这种我都安排。所以我感觉这个是唔是讲完全拢无机会啊，阮也唔是讲完全拢是爱靠外交部去做唯一的安排，是。最重要的就是讲，阮也爱尊重这个特使团，因有家己的考虑，所以这个特使团因来到台湾。我感觉是真正是，咱像头前这个尤英龙这董事长讲着，拄啊来做恰当的时候，是。以这个乌克兰战争2月24以后，差不多2日，就决定要来台湾。这个代表团，我相信因阮也有可能去韩国，因为韩国伊3月7号就要选总统，所以阮也是做好，因拢关心这个印太地区台湾是重要，日本还是这个韩国，当时以这届来底会当来了解，阮也互这亚洲的国家，尤其是台湾，会当来放心，就是讲美国有这个台湾安全管理法，美国会来考虑中国对台湾一寡军事的行动。是，问一个较好奇的问题吼。虽然遮拢是头人，总是因的这个职务拢毋是现任，拢是比如讲经参谋联席会议的主席吼。这敢是因为台湾甲美国无正式的外交关系？咱会再看去这个穆伦啊，今仔日伊这总统府内底啊，伊有特别讲着，伊是私人呐，但是我应该安尼讲，伊是客气，不管是去年还是今年，是，这个有5个。来到台湾，这5个党，共和党也有，民主党也有，是，因党是有可能，以这美国政府内底扮演某种的角色了对。因党是足了解台湾，是。因要来以前，即马现任这个柯肯博就是讲这个印太地区这个协调官呐，这是最重要的
会使讲即个美国政府内底印太地区、印太战略内底，伊是相关的指导者，伊有特别讲到讲到这台湾的重要性，所以这个特使团来，会使安尼讲就讲，付出的成本是足少啊，但是效果足大，效果足大，是啊，伊这这是外交的这个奥妙的这个所在。是，观众朋友，咱继续来看吼，伫美国 Houston 州大的副教授洪儒中讲，咱台湾吼爱较注意咧，唔通甲台美的关系当做美国的利益的核心吼。乌克兰的战争伫台湾引起侪无共的意见，伊认为台湾就爱先求得这个共识。另外，前外交官老树杰讲，拜登政府即摆派特使团来台湾，就是伫甲这个以美论画图吼。咱来请教陈主任，咱知影蓬佩奥伊是军人出身的吼，伊即摆要争取共和党总统候选人的提名若是伊真正取得大位吼，一个军人的总统对咱台湾有啥物意义？咱先莫讲美国的定调，咱先讲基本上咧，罗西亚吼甲乌克兰的战争吼，有一派讲法是讲万一讲罗西亚吼是讲乌克兰吼，这个战争吼愈拖愈久吼，北约也是讲吼美国吼一定吼派军队也是派资源入去吼，那派军队也资源入去，亚太地区毋是讲就是讲无较军力较无吼，这是一个论点。那第二个论点是讲万一罗西亚吼，假是讲乌克兰接落来，接落来了中国。反正看样无样你罗西亚会使，我中国嘛会使，基本上这两个独裁国家伊的想法拢有一寡相共，所以咱来提供一点。过咱有一个优点是讲咱讲过罗西亚甲乌克兰伊拍的是陆地战争，陆地战争陆军较济陆军较济话其实咱台海有一个台湾海峡，若真正是中国要拍过来，美国要甲咱帮助啥？就是海军甲空军嘛，海军甲空军基本来讲基本上来讲对罗西亚甲乌克兰战争较无影响。大部分的海军的军舰，也是讲无人机，拢伫亚太地区所以其实咱会使看前一阵美国派神盾驱逐舰过来，嘛是讲甲中国讲你莫叮当我有看到你除了之外伊个定派军舰去南海伊中国的岛礁去射讲我无承认你12海里你的领导岛我无准许所以伊会用这款物来强化咱台湾的服务有当时派军机来咱台湾边射。至于讲防备我会使钓大鱼也袂咱是希望伊会使钓大鱼，会使钓大鱼基本上。咱看来即摆看来讲拜登咱看外界来看，我看来讲，伊处理外交新闻咱甲软那反射，咱讲歹听古早迄川普川普讲你可能讲小，过有人感觉讲伊就魄力个咱反射防备就接硬起来，反射对于亚太地区的安全的防卫会更加加强。是，陆大师。咱看到较早台湾要选总统的政治人物，拢着爱去美国来累积伊个声势。即摆蓬佩奥要争取提名，竟然是来台湾访问这个动作对伊争取提名有啥物款的意义？上面显示讲台湾的价值嘛，美国重视即摆是民主党在调对无？但是呢，伊作为一个未来有可能的候选人呢，伊实际上本身来到台湾来见证讲，伊对台湾的重视，伫咧任内时的重视，甲伊对台湾的期待，这种足明显的讯息啊。即个讲就政治意义来讲内底呢，这就是一种真高度的肯定，这第一点。第二点呢，对伊本身来讲的话来讲呢，对于美国内底也好，或者讲对其他的候选人来讲你看。远东地区就是讲亚太平洋地区内底安全这个议题内底呢，我同了解。这就是当然对伊来讲有参选这个议员，这是加真侪分啦。咱安尼讲，所以呢，对台湾方面，咱真希望讲伊这边来会当更加了解讲咱的战略价值伫咧倒。台湾是美国的优质合作伙伴，
是，所以你必须要重视台湾。啊，话倒转来讲，咱台湾内底，咱大家呢都要了解。今仔日如果我若唔拍拼起来防卫我的安全，甲将来的时阵呢，老实讲，真正若出代志的时阵呢，就敢若这个乌克兰的总统啊，2天前、3天前，伊讲啊，即马全世界拢放我家己一个咧拍咧奋斗啊，但是呢。有咧转变无毋对，国际社会援助有一定的困难度伫咧遐，所以回头等下就是咱自我防卫的力量。防卫的力量内底包括咱的民心，咱大家民族大家爱知己佮知彼。是，林老师，蓬佩奥要选总统，竟然是来台湾，敢会当讲反映到美国国内的民意对台湾问题足重视？美国的民意还是美国的国会，当然足支持台湾，吼。有一段时间，当然比这行政部门啊，更较悬来支持台湾，吼。所以这个蓬佩奥原来是足少这个国务卿落台以后来访问台湾，吼。所以一般来讲，因拢将这个台湾啊摆主调啊，吼，过去就当然中国较重要嘛，吼。但是即马慢慢，这中国对物件对美国。对全世界的影响哪来哪大？这种影响是较无好这部分，吼。所以对台湾的支持，物件这个国会民意还是行政部门都哪来哪重视，吼。所以中国原来物件对台湾，对这澳洲、澳大利亚，这个是完全拢是会当讲同款的，吼。对过去的菲律宾、过去的南韩、对过去的日本，原来都有这紧张的时阵。会当用这个经济的制裁，吼所以这个蓬佩奥会当安尼讲就是讲，伊这国务卿伊这个2020年，伊做足个决定，这种的决定都是影响到台湾，包括这个美国的卫生部长阿扎特，伊这个2020年的8月来到台湾，因为咱知影就是这个美国的这个贸易代表。无愿意甲台湾来签署这个协商，这贸易协定。但是这蓬佩奥，伊就认为讲这个国务院应该爱出来，吼，来甲台湾来协商这个贸易协定这个问题。所以这是完全是 UST 啊，美国贸易代表的代志，所以原来是无共款。另外就是讲对这个美国甲台湾交往的限制。伊这个2021年旧年啊，要落台以前，伊就做一个宣布，美国甲台湾一寡交往的限制完全要取消，吼，这是一点。另外搁一点就是讲，因为这个美国有这个台北法，这台北法就是讲来支持台湾的这个外交，吼，所以美国以这个东京的大使。以这个荷兰的大使，以这瑞士的大使，完全都会当公开来甲咱台湾的代表，以这个首都内底来会面、来见面，所以用足这个方式啊，想要来协助台湾的。不过原来拄着足这个条件，这条件当然是为中国北京来。是。美国对台湾有侪支持，总是咱台湾就要保护家己的决心吼。咱台湾的兵力即摆敢有够野，才会探讨。咱即摆同齐来看。乌俄冲突，互人想到1996年台海危机，这情势是毋是搁较严重？国防部长柯国正测回应，国军目前是伫经常战备时期，无升级进入应急作战阶段。台海形势，你认为有不紧张的时候吗？我这都蛮紧张的，我从业以来只是一个高低程度而已。柯国正承认，国外境界是压力也是助力，国军会搁较拼命精备训练。国军即卖兵力有21.5万人，目前志愿役有16万9200人。面临少子化危机，立法院法制局报告指出，推广到2039年时阵，应全部役男只有5万多人，建议恢复征兵制。柯国正强调，台湾政务并用，不排斥讨论任何国防议题，目前重点在建军备战。但当你平心静气你去看一看，当初一起2年或3年的，现在募兵的都4年以上的，所以要以这个战力来看的话，孰强孰弱
这就分析出来。我们这些年轻人，你要拿枪也好，拿炸弹也好，你有这些老兵的经验吗？没有嘛。所以老兵要把这些传承的经验给这些年轻人。前国防部长杨念祖表示，目前上要紧的是军事改革，支持恢复征兵制，预期至少1年以上。如何提升战略关键1落实，经验传承，特别注意是为少年人支持延长役期。1年的话，我觉得我愿意啊，因为现在其实我还没有当过兵，可是我是不排斥当兵的，然后我也不排斥去受一些军事训练。我个人是比较不希望延长啊。因为我其实马上就要毕业，就要去当4个月了。因为我自己有其他的，就是就业的安排跟计划。14天新制9条还未开始，步兵请社区训练时数性比这期上过少，甲两岸若爆发战争，国防部的全民国防手册指导民众如何求生甲避难。立委对问制作进度，邱国正表示，3月7日开始已经陆续发布各部会甲地方政府。记者综合报道。好，咱大先来看台湾兵役制度的改变吼。咱的征兵制就是讲，咱讲义务役。是对1949年开始吼，本地做兵是3档，变2档吼，渐渐为2008年开始变1档。2018年海陆的811梯全面退伍了后，这个义务役就1档的义务役就停止吼。即马2013年开始变做募兵为主、征兵为辅的制度，本地是要。2017年来完全来募兵，总是无成功吼。即摆的状况是，你若是1993年以前来出世，你就要做1档的这个替代役；若是1994年以后出世吼，是4个月的军事训练吼。即摆就是募兵甲征兵，拢有总是以募兵为主啦。总是有一个咱会当烦恼的代志，就是咱即摆。现代人吼较罕得生养吼，就是到2039年的时阵，咱的役男可能剩56000人哦。针对这个问题，国防部长邱国正讲，即马征兵改做募兵为主，一方面是政府财政的问题，另外一方面是一个概念，什么概念？就是兵役的时阵用兵较少，战斗的时阵用兵较侪，这个概念。过去征兵的时阵，你做兵都是2档到3档，即摆募兵做兵的人，就爱做4档以上。安尼来看，邱国正部长感觉战力吼是募兵较强哦。即摆国防部的重点是战力、建军甲备战吼。另外的问题，邱部长讲拢会使来讨论。咱大先来请教陈主任吼，这个募兵甲征兵。美角是啥？甲咱解说一下。咱先来讲，咱即摆吼，咱的兵的这个吼分为三部分。第一个是征兵，第二个是募兵，第三个拢讲摆是免做兵。免做兵个伊的体格无合吼，军队无害你啊。说征兵甲募兵，咱想一个问题讲，募兵的军队吼，伊会拢操作海空军哦高科技的武器吼。是。你征兵有法度去开战车，有法度去开战机，有法度去军舰吗？无可能哦。所以咱即摆讲啊，咱后边改革啊，征兵吼甲募兵吼，伊咧还未改编之前吼，拢会因退伍了后，拢会变后备吼。这是三个所在，咱先想好，征兵、募兵、后备吼。后备的时阵吼，征兵也是征兵也是募兵吼，因为还未改编还没有解编之前，伊拢爱纳入那个后备吼，这是一个重点。征兵甲募兵哦，其实但每个国家拢无共款，拢无啊。韩国即摆嘛是征兵哦，征兵了伊嘛迄时阵想啊，即摆少年人要做工课哦，咱有法度吼，甲迄降低互服兵役的时间哦，无迄时阵北韩延平岛炮警，南韩讲袂使，你咧征兵的时间吼，爱2年1个月1年较济，袂使搁减嘛吼。咱即摆状况是讲，咱较歹在是讲，咱即摆征兵加4个月哦，4个月这个国民训练役吼，这个训练役吼有一个重点就是讲吼，这4个月了后的兵要创啥？哦，你若讲要肯定
海军、空军无可能吼，咱即马拢讲这4个月兵吼，可能陆军你有法度喊伊去开战车吗？这嘛是无可能吼，所以即马拢4个月兵吼是拢步兵较济吼，这是咱的重点。咱即马立法院这个检讨报告吼，一个重点讲，你甲2039年，你连募兵你嘛无可能无兵通募啊，可能加5.6万人。这个议题会使讨论讲，咱甲美国吼买遮济武器，你买遮济武器，你有人伫操作吗？无，你讲买武器了，有人你过来训练吼，所以迄讲迄时间吼，讲可用之兵，迄拢足少的吼，所以我是感觉讲吼，立法院吼，这个2039年吼，讲可能招不到兵，这咱来讨论甲心思，有法度吼，甲改一年哦，这大概会使讨论，讲大概讨论吼，咱有共识哦，讲较歹听。虽然嘛是随我，是随迄少年朋友啊，不过咱嘛讲要保卫国家，这嘛是会使解决哦。你讲我歹听，南韩吼，伊迄当兵的时间比咱较长哦，吼，新加坡伊迄时间嘛比咱较长哦，所以咱来看啦，讲虽然讲吼，咱遮新鲜吼，以色列啊是讲新加坡吼，咱看伊的兵役制度，伊的当兵的时间足长的哦，比咱较长哦，所以咱来讲啦，面对吼比如讲南韩吼，面对北韩吼，因的当兵制度时间足长的吼，咱面对中国，咱有法度吼恢复讲一年的当兵的制度，这是真值得讨论的所在。是，搁请教一个问题，我听到侪女性朋友吼，在讲台湾若是受到攻击，因嘛想要出来呢，因嘛想要有这个女性的，算讲是教育的调级吼。其实这个议题就好的，咱宪法规定讲。大家人民拢爱服兵役的义务，咱查某的同胞奈无？哦，所以这在讨论哦。咱再看以色列嘛共款啦吼，有可能嘛有啊吼，所以南韩嘛有吼，新加坡嘛有，所以女兵也是讲女性的关注兵吼，要军队服役，这国防部应该足欢迎的。不过吼，就是讲咱的内中吼爱调整，譬如讲吼，咱的兵舎吼，大个所在，还是讲洗衫的所在，还是讲休闲所在，都要有男女有别吼。这是生活设施的部分。不过训练吼嘛是爱照起工来吼，查某兵也在做啥？你查某兵嘛爱做啥吼？袂使讲吼，你因为体力较差吼，你就不爱做袂使吼。你不管是吼欧洲吼，还是以色列吼，还是讲新加坡，拢是安尼要求哦。所以女性的朋友吼要从军，咱应该足欢喜哦，因为咱基本上咱。少子化，咱无啥物人啊吼。女性的关注兵吼，要将军，咱足欢迎。不过吼，内中训练吼，训练袂使减吼。讲生活起居的设施吼，还要改善，迄无毋对吼。咱爱拨经费吼，甲这吼，有较少讲有查某朋友查某吼，要将军，咱欢迎。不过欢迎到伊的宿舍啦、兵舎拢爱改善哦，这是咱爱改善的所在。是。林老师，咱来请教吼，美国在看台湾保卫家己的决心吼，因是在看什么款的面向？因有足济的部分啦，第一个部分是即个后备后备吼，伊过去即几当中是批评台湾的后备的力量吼。咱头前就是讲即个征兵啊、募兵，即个东西现役啊，现在的，咱即摆是讲后备，即后备的能力吼，咱会当。看见这乌克兰，为什么伊这个过去这一礼拜，18岁到60岁，都爱完全这后备是安那启动起来，吼，做抵抗这个罗西亚最重要的这个力量。所以美国就看台湾这后备，咱政府若有这个改善，为今年1月这个。全民防卫动员署，吼，这个完全都是针对这个后备来做一个改善，吼。是。另外一点就是讲，台湾是毋是有这个战略物质这储存的时间呐，吼。第三点就是讲，咱台湾的东每一当都有这个演习嘛，吼，就原来是一种的方式。另外就是讲。以这个台湾甲中国，咱有乌克兰甲这个罗西亚共款，讲的话是共款，你完全无法度来分出你的朋友甲你的敌人。吼，有足济就是讲台湾安那来以这个特别的作战，咱看见这乌克兰安那从这个都市内底这个路标啊，
破坏掉，袂互即个罗西亚会当去来进行就对啦。抑个有足济吼，伊即个一般人民就是讲，过去做秘鲁，即马无做秘鲁，做汽油弹。对。伊即路顶来足济即个路障，路顶的障碍，所以就是讲，台湾是毋是台湾本身即个国土的防卫的力量？即个原来是美国看的最重要的一点。但是美国过去完全都是讲，你台湾的国防的预算上过低啊。伊讲你比较头先即个主任讲的都好，你讲你比较其他国家，无论是南韩，无论是以色列，还是即个新加坡，你台湾的国防预算上过低，上过低啊。你讲你上过低，就是表示讲你甲靠外国。靠美国，想要靠美国，家己本身，你将你介重要的资源用于